这是在画室直播，没有，我在吃饭呢。然后我们不是今天休息，明天休息吗？休息两天吗？完了，我在吃饭呢，吃饭，在吃饭呢吗？吃饭。然后那个就是上来让大家把那个，给大家一点时间，我们把那个粉丝团的灯牌我们点亮一下，不然的话这两天做不了任务。喝鱼丸汤啊，吃鱼丸呢、啊。对，今天吃播，粉丝团任务咱们做一下啊，粉丝团任务。还有一颗美人痣，这个呀，这个一直都有呀。感谢欢迎十二哥，感谢杨十二，谢谢。灯牌咱们任务做完，把灯牌的任务做完。鱼丸红了，嗯，发财。看我吃就饿了，我都一上午都没吃饭，吃的这个叫鱼丸，里边是牛肉。这个是痣，是我们中国面相学上的叫痣。我也要吃，这个鱼丸是我们家这边丹东这边的特色了，就是每一次我回到家乡的时候都必要吃它。大家都不是说不播吗？是呀，这不就等于没播一样吗？是休息两天，要休息两天，今天不播，明天也不播，然后这一会儿上来让大家把粉丝团的灯牌任务。我们把粉丝团的灯牌任务呢做一下，完全可以做吃播。还有，给你看一眼，还有八爪鱼呢。你们瞅一眼，这个叫什么来着？西米露。好好休息一下，这两天把你累坏了。这段时间我都没好好吃饭。对，旁边是我女儿。咱们把灯牌点亮一下，灯牌没有点亮的朋友们，咱们把灯牌点亮，因为我今天和明天不能正常播，咱们把灯牌点亮一下。然后咱们的老粉丝还有我们的家人们，愿意带马甲的朋友们，可以下播以后进群，进我们的抖音小班群或者大班群，我们统一马甲啊。指甲好漂亮，我的指甲弹琴全部都把它弹皮了，没有一个指甲，十个指甲没有一个指甲是好的，全坏了。火山进不了群，粉丝团十二级，你可以进我们的那个微群，你可以下播以后私信我，可以加那个微群。一顿能吃多少？我是属于那种还是比较能吃饭的，比较能吃饭的那种。因为平时弹琴也是个体力活呀。
妞儿吃上了。嗯，好久不见千人主播，哎呀妈，现在上千人可难了。看到我吃也饿了，我没胖，我反而还瘦了。这个从初八一直播到现在，我都瘦了。喝的是西米露，刚才吃的那个是鱼丸。给你们看一下哈，我丹东的手撕肉，想吃不？丹东的手撕肉，有没有美食的感觉？看啊，看蘸点酱，嗯，弹琴是体力活呢。看哪一块肉比较好啊？这一块应该不错哈，还有那个筋。想吃吗？然后你看这啊，这是那个酱，看到没？那个酱可以蘸一下。红油酱，颜色这样吗？嗯，那你看一下这个，难怪它是这样的，知道？这个叫笋什么八爪鱼？酸辣的。嗯。饿不？嗯，就问你们饿不？我都好长时间没吃肉了。叫那个笋什么捞汁什么八爪鱼。咱们把灯牌点亮一下，老晃眼睛，咱们把灯牌点亮一下，看一看我的宝宝，宝宝好像不能上镜，给你们晃一眼啊。你们没有看我的视频通知吗？视频通知今天和明天休息两天。今天和明天休息两天。我多会说呀！怎么那么心有灵犀？宝宝漂亮，看见了啊？就是，姨大姨在，那是你大姐。哎，今天不播，明天也不播，休息两天。然后我上来让大家把粉丝团的灯牌我们做完。我已经很久很久没吃肉肉了，我跟你说，人家很久很久没吃肉肉了。对，那是你大姐。进来就看到很丰盛的午餐。嗯嗯。干啥呀？我没。欢迎小智哥哥，对吃播。我没跟你有干衣服。没事。好吃干净了吗？好。嗯。下午是不是去摘草莓？不摘草莓，下午还有别的事情，没有时间摘草莓。我明天下午争取就回去，后天就直播了。和我宝宝差不多大，他六周岁。五周岁，他生日小，我想。别乌拉了，小心封号。别乌。嗯，今天早上没有上学，他们得打疫苗才能上学，他还有一针疫苗没打，所以现在上不了学，得回去把那个针打了
才能上学，这边有那个要求。嗯，我家的六岁，我家的这个还生日比较小。王姐的生日，我来大家把灯牌点亮一下好吗？宁静志远哥哥，咱们把灯牌点亮一下。嗯，这都太大了，这脸胖的好看。我今天没洗头，洗头发的话把头发放下来不就不显脸大了吗？发型问题。嗯，你家小棉袄是不是开始换牙齿了？是的。没有。是的，都掉牙了，现在牙都不长了。咱们把灯牌点亮一下。请假了，是请假了，不直播了。然后，但是让你们让大家把灯牌我们点亮一下，好吗？哎呀，大哥，想怎么样自己追求，把自己的追求什么样都好看，因为古筝弹得非常好。嗯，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吧。嗯，就是我尽我的能力把我自己的优点发挥到极致，不能说是最好。吃什么饭？八爪鱼啊。我因为我是海边的孩子，家就是在海边，所以我比较喜欢吃海鲜，能干几碗饭。嗯，这么大碗吧，只要我回家的话，这么大碗吧，四五碗没有问题，一顿下去。嗯，没有关系，牙齿还会慢慢长呢。嗯，这八爪这不八爪鱼吗？有九爪鱼吗？没有，就差你那一个爪。吹牛不吹牛啊？就这一碗嘛，四五碗，五碗嘛。六。你们又不是没见过我吃过、第一次看你干饭。哦，那你妹妹怎么不打电话呢？哎呀，看这个吧，比较有食欲。好，那你稍等一下啊。上午好，欢迎刘小云。上午好，今天就干三碗，我都干了两碗呢。三碗不过岗，太胖了，少吃一些。我有的话不好。我的体重是84斤。不是。我的体重是84斤。什么肉？这个是猪肉。喝的啥酒？没喝酒呀。一会儿开车不能喝酒。公斤，84斤不是公斤。爸爸会来看宝宝吗？感觉单亲家庭的宝宝也很开朗。嗯，小孩子从小就疏导他，遇到什么事情，不可能天下所有的事情在你身上发生都是好事儿，是吧？好的事情，那么你就去享受；不好的事情，你就要努力的去承受。哪有天下所有的好事情都是你自己的呀？所以我们家的宝宝是比较开朗的。他没有焦虑和忧郁的这些表现都没有。
你要去哪里？我在老家了，我回老家了，然后明天后天再回沈阳。这是干嘛？看着好开胃，是吃饭吗？慢点吃，我去倒杯酒来陪你。好的，等你哦。感谢叶总，谢谢王老师，王静文老师，爱你。刚摸到蚊子的一个大红包，哎呀，你别提了，他发的红包一个我都抢不到。嗯，兵哥，你那个马甲应该换了，还有那个蝉衣啊，对，蝉衣的那个马甲是对的。然后那个兵哥的马甲，你看一下我们的群，我们有统一的那个格式，你看一下。把那个兵放，把你的名字放在前面，然后大树放在中间，后面加一个静文就可以了。那是我们家的那个马甲的那个格式。不然的话，那个兵哥你一来直播间，我就能看到前面古筝王俊文，后面不打开资料的话看不到你的名字。感谢年轮，谢谢。还有那个虎爸也是，那个名前面名字都是我的名字，一进直播间的时候我都不知道是谁，必须得点开的那个资料才能看到你们的名字。吃啥呢？喝那个叫西米露呀。欢迎随缘哥。好像不是正经的粥，粥是正经的粥，就是喝粥的人不太正经。就是芒果西米露，笑死了。我不玩了，在家里边正常一点。不，我的粥很。就是粥挺正经的，那喝粥的人不太正经。改成吃播了。我跟上你。你可厉害。就这个。我特别喜欢看这个肉肉这个感觉，我就感觉像看大片儿似的感觉啊，像看那个舌尖上的美味那种感觉。我也把水给喝掉了。就我的名不用猜，对神秘人不用猜。你永远都是那么神秘。喝粥能笑一个吗？我怕喷到你手机上。转过来吧，我正在减肥。好吧，好吧。好吃不油腻，还不上火。擦嘴哦，然后洗嘴。罪过，罪过。我全部都吃完了。好的，我明天不播，今天不播，明天不播，后天播啊。然后咱们把灯牌点亮之后，我吃完饭我也下了。小孩子说话肯定好听啊。要不敢隔了。
不要统称。是不是？就还跟大家说，大家好，叔叔阿姨好。大家好。大家好。看着镜头说，大家好。大家好，看镜头说，大家好。没有，我开播是让大家点亮粉丝团的灯牌，点亮粉丝团的灯牌，然后一会儿我也下，吃完饭我也下。爷爷奶奶大家好，说一声。爷爷奶奶大家好，看镜头说。爷爷奶奶大家好。妈妈，我在吃完饭了。吃完饭了，你就出去玩吧，走吧。我可以妈妈捡猫吗？不可以，不可以去碰猫啊。嗯。别出去啊，就在这里边玩。出去吧。哎，你快点走啊。哎呀，姑娘眼睛小，那怎？我从小眼睛也小，长大了不就眼睛不就大了吗？换牙了，他那个牙就没长过，他那个牙今天不上学，两天以后我们回沈阳之后他才上学。他们学校要求要打那个打疫苗，不打疫苗的话就是不让上学。他还有一针那个疫苗没打。欢迎追风哥哥，欢迎我们的会员追风哥哥。是不是这样我的名？你不用加古筝王静文，冰哥就是冰静文就可以了，冰大树静文就可以了。冰大树静文就可以了。就像糖宝这样的，糖宝后面静文，糖宝后面静文，然后禅衣大树后面静文啊就可以了。今天看得清楚漂亮的小姐姐，我今天，哎呀，我今天什么也没收拾，反正就是生活当中的我就是这样。干嘛呢？对对，冰哥这回对了，冰静文对。妈妈，你看呀。静文中午好，欢迎好袜客。好袜客，哎，咱们把那个粉丝团的灯牌我们点亮一下，粉丝团的灯牌点亮一下。这小姑娘真漂亮，18年以后又多了一个少男杀手。她跟我长得感觉有点，感觉比较相似，但是五官还是有点不太一样。对呀，休息2天呀，6岁的宝宝会弹着古筝吗？他会一点基础。会一点技术，他现在学跆拳道，好吧，学跆拳道，然后昨天刚考完级。古筝我想再等2年，再让他入门，还早。小丫头怎么不叫我呀？叫爷爷奶奶。刚才不叫了吗？叫爷爷奶奶吗？那不喊你了吗？爷爷奶奶。不喊你吗？爷爷奶奶学武术好。至少吧，第一吧，可以德智体美劳嘛，可以增强他的这个身体素质。然后叫舅舅，就刚才叫你爷爷了吗？刚才不叫你爷爷啊，我知道了，得叫祖爷，太爷，曾太爷。突然发现变叔公，哎呦，笑死！是你的孩子吗？是的，你们都不知道吗？我家有个小女儿，因为我本人比较喜欢古筝，所以让我的女宝去古筝办培训班，然后一定要坚持陪她练下去，因为小孩吧，他一般没有主导意识，他没有意识是。没有那种自己爱好的那个意识，所以大部分都要靠家长去靠大人去引导，
大人帮忙坚持下来了，以后他就能坚持下来。嗯，所以这也很考验这个家长们的意识。哎呀，就人家不叫了，人家跑了。刚才叫了一声爷爷，人家就跑了。糟老头子坏得很，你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叫小丫丫，叫我哥哥就好，叫我哥，叫你舅叔公，应该叫舅叔公，叫对，应该叫舅老爷，兵哥应该叫舅老爷。不是，他叫你哥的话，你说我应该称呼你什么呢？啊，兵哥，兵哥，如果宝宝叫你哥的话，我应该叫你啥呢？我都蒙圈。请问你置于我为何地？嗯，他的眼睛啊，小我姑娘眼睛，他眼睛是那个内双，他眼睛里边是内双，你知道吧？他双在里边了，长大一点点的还可能还会变。那你喊，那兵喊你姨了，他得叫我叫姨。嗯，舅姥爷，嗯，欢迎虎爸，嗯，虎爸，我叫你叔叔，我叫你叔叔，你说宝宝应该叫你什么？嗯，怎么跟我一样内双了？嗯，难道这个孩子500年前跟你有关联？嗯，吃撑了，哎妈呀！欢迎光临啊，欢迎光临我们的文字小哥哥啊，欢迎光临我们的文字小哥哥。吸了多少血，他还没开始呢，春天刚刚来。夏天还没到来呢，吃我的饭。你是晚饭时候，你可以领我看一下小猫吗？可以啊，一会儿吃晚饭，你让那个你上前面跟叔叔跟叔叔阿姨说，我们要打包，要包装袋和包装盒去吧。你说阿姨，我打包去吧。要不然我就不带你去看小猫猫了，那小猫猫都是勇敢的小猫猫，小猫猫都会勇敢的去做老鼠，你说你不敢勇敢的去跟阿姨说话吗？去跟阿姨有爸妈去，你去爸妈妈去要，你说打包。哎，咱们灯牌都做完了没？灯牌都做完了，我就要下了。嗯，对，这个孩子一直在我身边。嗯，现在几个打包可能去啊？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。嗯，啥时候学会骗小孩呢？这妈妈，这不叫骗。妈妈，小猫是勇敢抓老鼠的吗？对呀、啊。小猫都会勇敢的做老鼠，吃不了兜着走。对，哎，咱们灯牌都点亮了没？灯牌，嗯，灯牌，我没看到他爸爸。我们是单亲家庭，然后一直从宝宝出生以后，然后我们干嘛？我想用下你的筷子，用下。我要帮妈妈了。小可爱比大可爱更可爱，是的。嗯，从我看一下，我做直播的第二做直播，我做从我做直播开始，也不是做直播开始，从
具体的时间我也记不住。妈妈，我用完了你的可以。好吧。女强人一枚，反正就是孩子出生到现在一直妈妈一直都在我的身边，嗯，一直一直都在我的身边。行了。嗯。好了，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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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走吧。妈妈，你走吧，再见。你莫走，我不走。妈妈，什么是勇敢抓老鼠的？叫舅舅，你说舅舅好。舅舅好。你说舅舅恭喜发财。舅舅恭喜发财。好了，走吧。对吧？舅舅叫了是吗？是不是叫了？这回不是爷爷了，叫舅舅。你说蚊子舅舅。蚊子舅舅。乖，你说冰舅舅，冰舅舅，啊，早就过完年了。妈妈还有一天。女孩早上好狡猾。来了。别动，快点。好了吗？来。干了。来过来。干嘛呀？叫叔叔。说，你说那个明叔叔好。明叔叔好。来，走吧。好了，所有的家人们，咱们今天休息，明天休息，休息两天的时间，然后我们后天咱们正常直播。这样的话，就是说今天还有明天，咱们把粉丝团的任务做完就可以了，把粉丝团的任务做完就可以了。还有灯牌没有做完的吗？灯牌都做完的话，我就要下播了。然后我们还有一个统一的马甲，蚊子哥哥，你看看方不方便，能不能哈加一下咱们家的马甲？咱们家的这个大哥、二哥、三哥都带个头，帮忙带个头，把马甲带一下哈。然后一会儿我把那个马甲的那个格式发在我们的群里边，然后大家到群里边去看一下我们的那个格式。方便的朋友们可以加上静文的名字，后面可以加上静文两个字的名字，这样有效的能够帮静文去宣传一下我们的这个古筝啊，宣传一下方便哈。好的，蚊子哥哥帮忙改一下，带个头，咱们把马甲带上。然后一会儿我把那个马甲的格式发在群里面，然后大家去看一下。我们还有没有加抖音群的朋友们，左上角我的那个头像点开，头像点开之后呢，有那个资料上面有那个粉丝群，一共有三个群，大班群、小班群和 VIP 群，大家可以申请一下啊，申请一下。直播间都是舅舅们、叔叔们，再见。不是再见，不是禅英阁的马甲。一会儿你们看群，没有进群的朋友们，你们申请一下好吗？申请一下。然后不知道怎么申请的朋友们，你们私信我啊，来跟叔叔说，叔叔舅舅们再见，说叔叔舅舅支持舅舅，再见拜拜拜拜。飞吻一个，我爱你们。飞吻一个，说我爱你们。我不爱你们。我爱你们。叫我爱你们，说我爱你们。我们爱你们。我爱你们，说我爱你们啊。 I love you。 说会不会说？不会。那你就说舅舅们再见。舅舅们再见。阿姨再见。阿姨再见。小姐姐们再见。小姐姐们再见。叔叔伯伯们再见。叔叔伯伯们再见。好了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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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